上个礼拜提到有关那个开发人员里面的这个录制剧集啊，那这个至于如何录制剧集啦，然后可能要彩排啦，或者是说，录制完之后啊，还要再加上注解啦，那些细节上个礼拜有讲到了啊，所以，可能我们就 在就这个部分我就不重讲，那比较重要，可能慢慢要习惯一下哈，怎么录制，所以我是建议回去可以。工作里面如果有一些类似重复的动作，但是也不要录得太多的动作，因为录制剧集里面还是很容易犯错误啦。因为可能有一些诀窍，那至于这些诀窍，我后面会按照其他的范例哦，再跟各位做说明。那当然了，最重要的第一个一定要彩排一下，有没有？那第二个的话，就录制再执行。执行的话呢，当然我们这个地方有一个清单。那你可以直接按一下执行的哦，从这边执行也可以，有没有？那所以呢，我刚刚是执行，OK，这边可以执行，执行这边。那跟刚刚那个执行有什么不一样？有没有？刚刚我们是从这边执行，那其实结果一样啊，那就看你习惯了。反正一般习惯，大部分啊还是会在这个VBA 的环境里面执行比较多了，OK。因为如果你要打开这个，再打，感觉好像没有直接来的直觉哈、哦，所以把它执行完毕之后啊、哦，接下来可能就是观察一下哈、哦，那个上方这边会有个单引号开头的东西，那这个单引号开头呢，其实所谓的注解，也就是说原来你录制好程式的时候是没有这些东西的，这个是我们后来加上去的。那你说为什么要特别加这些东西？你说老师，那如果这些东西不加可不可以？其实你不加，但也都 OK 没有问题。只是说你如果不加的话，没有原来像这样了、哦、哈。原来的程式录下来就长得像这样。哇，那你光一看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没有，全部你就没办法理解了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假如你知道说，哎，你第一个动作原来是游标放在14。哦，不，112了哈、哦、，OK，然后再来的话，输入公式，再来向下填满哦，原来对应的程式哈、哦、就在底下。那可能你说老师，那我刚开始不太知道说到底哪一个是哪一个啊，哪一个程式是哪一个程式啊？那没关系啊，慢慢累积。因为如果你假设你懂得录制剧集之后，然后你也去观察这个程式，并且找到它到底是什么作用的话。久而久之，以后可以自己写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刚开始，当然一定是程式不太能够熟练，但问题是你累积久了说，哎，越来越看越懂，然后越懂的话，以后你想要做什么事情的时候，甚至连录制都不需要了，自己打也可以啊。你会发现啊，这边的话，当然游标如果放在一二储存格的话，其实哈，它有一个蛮固定的一个程式写法。前面的这个东西叫物件，后面东西呢，基本上就是个动作，有没有发现？那什么？哎，其实应该可以理解吧？range 一二嘛，哎，一二就是什么？储存格一二嘛，OK 哈。然后把游标放上去的话呢，那就是点 select 嘛，OK。所以理论上哈、哦，要怎么样去控制那个 Excel 里面的所有储存格范围栏列？其实主要是透过物件。好，物件里面它有很多的方法，可以来完成这些动作，所以你会发现啊，游标这个我先假设执行，这个先清掉了哈。那你会发现啊，如果你要执行，慢慢执行的话，其实侦错里面有个叫 F8，因为我们刚刚直接一按，啪一下，太快了，所以如果你希望慢慢跑的话，我建议你可以记一个快速键，叫做 F8。那这个 F8 什么作用哦？你按一下程式动一下，按一下程式动一下，哎，这样蛮好的。刚刚我发现，你有没有发现我按 F8 哦？这个时候呢，如果这一行被执行的话，按一下 F8。OK，你会发现呢，其实这一行执行的话，你可以把那个 VBA 移到旁边这边来，你可以看到游标其实是放在这里的。哦，然后这个应该可以。猜得出来来，就是把公式放进去，放进去哪一个？Active 就目前活动的，Sale 的话就储存格。哎，
意式纸的其实就一二储存格啦。OK 哈，所以哦，我就把公式丢进去，有没有发现这一行 F8 执行，哎，它就丢进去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应该可以猜得出来吧 ？Auto fill 嘛 ，OK。然后后面加了一个参数叫 destination， 冒号等于，后面就是一个范围。然后帮我填满的范围，就是从12到101。OK， 哎，那填满一下，哎，有没有就 OK 了？那最后一行哈、哦，这个点这一行是怎么是？哎，12储存格到1101点 select。不过你会发现好像最后一行有点多余哎，有没有？啊，其实已经填满了，你干嘛再把它选起来？所以理论上哈、哦，最后一行是真的可以把它，哎，对，所以哦。如果你觉得说这一行有点多余，你是真的可以把它删掉的。嗯，你可以试，比如说我就是再把它跑一下，有没有？啊，比如说我把它清掉哦。那这一行你说我觉得应该可以不要，对不对哈？那你把它 delete 掉，结果会不会有错误？没错啊，一样啊。OK， 所以有的时候录制去集哈、哦，它还有一些缺点，就是说哈、哦，它录出来程式哦有点啰嗦。然后呢，不需要的其实蛮多的。那如果你想改的话，你是可以改的。啊，只是因为我们初学啦，所以我暂时先不要改得太复杂。OK 哈、哦，所以第一个大概了解一下那个，就是这一段程式的大概的。那其他像清除也是一样，你可以按 F8， 对吧 ？F8， 哎，游标放在12，然后 Ctrl Shift 向下，有没有？然后 Delete。这样子就 OK 了。不过啦，跟各位讲啊，这边录制清除哈、哦，其实它有三行，有没有三个动作哈、哦？那、啊、实际上如果自己写程式的话哈、哦，甚至只要写一行就好，不用写这么多了。OK 啊，不过因为录制巨集不用自己写程式，其实倒无所谓。你们先大概了解一下哦，就是这个部分。那待会的话哦。我们就不是用录制的，我们要自己写 VBA 的。OK， 哎，请问老师，那如果我不要录制的哦，我希望把刚刚做的这两个事情，我可以用自己VBA 程式来控制我刚刚的这些动作，那我应该怎么写？好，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好了哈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